发现我超级想念曼谷的食物，在曼谷最常吃的就是面，其中一种面真的让我回味无穷。所以我就在想说，我在台湾找一样的料理，味道会一样吗？流动力转安定，大家好，我是曲小草，欢迎来到我的生活实验。我们今天呢要来吃的曼谷食物就是 Chicken Noodle， 没错，它就是直翻的 Chicken Noodle。为什么会这么想念呢？因为我在曼谷吃到的感受实在是太好了。就是 Chicken Noodle 里面可以加不同的料在里头，而我点的就是非常经典的这一碗，画面里就是我第一次在曼谷吃到 Chicken Noodle 的记录。我还记得这一个面店当时候快打烊了，完全没有查 Google 评论，只是觉得东西看起来不错就走进去，结果没有想到评论超级好，而且口味完全对我的胃口。汤浓郁，面条 Q 弹，料的部分炖得非常的软烂，很香。然后我就喜欢到想再去找其他家专门卖 Chicken Noodles 的店家吃看看，所以就绕啊绕，逛啊逛，又再去到了曼谷另外一区，发现了另外一家 Chicken Noodle 店。这一家跟上一家有一点点不同，第一个是多了苦瓜这个佐料，再来第二个面条的部分换成比较细的面，汤头两家的味道都是非常的香浓，很好喝。而这种面有一个非常大的特色，就是它里头的主角，也就是鸡腿跟鸡爪，会炖得非常非常的软烂。软烂到你只要用叉子一插下去掰开，骨肉直接分离，所以吃起来是非常入口即化，很好吃。我现在人在中立火车站，听说这里有非常多东南亚的食物，其中就让我找到泰国人开的鸡腿面。除了是泰国人开的之外呢，也是路边的小吃，所以我非常期待，一起去看看。这家泰式小吃在中立火车站前站出口往右手边移动，走路不到2分钟就可以看到它在斜前方喽。它有非常多款泰式小吃，而我要找的 Chicken Noodle 也在其中。您好，你要哪一个？这个。豆面吗？对。什么面？黄面还是河粉？河粉。河粉。对。河粉面。河粉鸡面。那一样，我做那个。这样。对。河粉鸡面。谢谢。那个餐具在那边。哦，好。还有你要加那个豆芽、九层塔或者是那个苦瓜。好，都在那边。泰式小吃有一个很大的重点，不管你今天要吃船面，还是要吃猪肉面，还是要吃我今天来享用的鸡肉面，一定要加它的佐料，增添进去之后，多了非常多的口感，所以推荐大家，不管你要在泰国吃，还是要在台湾吃泰式料理，现在看到的这个佐料一定要加好加满啊！请问有豆芽菜吗？豆芽菜还要吗？谢谢。结果老板送了一大碗的豆芽菜给我，实在是非常感谢。不过光是佐料我就发现了第一个不一样，在泰国无论你吃餐厅、小吃店或者是面摊，它的佐料豆芽菜通常都会是生的，而今天附上的豆芽菜是有汆烫过的，所以相对吃起来就没有那么脆。汤头的部分有一点点偏甜，不过还是很浓郁的。主菜鸡腿炖得非常的软烂，完全跟泰国一模一样。面条的部分有一点偏软，不过吸饱汤汁，吃起来还是很棒的。不管是泰国还是台湾的泰式鸭血，其实都没这么入味，鸭血还是台湾处理的更好哦。主菜的鸡爪也很棒，进到嘴里完全不用大咬，只要轻轻的它就会化开了。有提到这款面的特色，就是主菜都炖得非常的软烂，直接用叉子戳给你们看，是不是超级轻易就掰开了呢？所以可想而知，进到嘴巴里是多么容易食用。坐在路边享用，真的有种回到曼谷的感觉。请你吃一个
炸芭蕉。谢谢大哥，你们也有卖甜的哦，真的。炸芭蕉跟卖地瓜，但是这个是泰式。哦，我上次来本来要吃你们的这个面，因为我从曼谷回来都很想吃。对，然后结果上礼拜五你们没开，然后我前几天打电话买。这个礼拜六你可以点。好，谢谢。这个是老板刚才请我吃的炸香蕉。超级酥。哦，不对，老板说是炸芭蕉，超酥哎！之前在马来西亚吃过，上次在曼谷的时候没有吃到，结果我经常回台湾的时候，现在吃到。超香，这个好好吃。完美的一餐。真的觉得老板的炸芭蕉很好吃，所以直接买一整包回去跟家人一起分享。整体而言，我个人觉得已经有80%上了，不管是整个氛围，还有料理的口味，真的已经80%上了。当然，我觉得不可能做到完全一样，可是如果我回味曼谷的时候，我应该还是会再去吃一次。但我后来想了一下，也许我想念的不是这道料理，而是在那里生活的状态，那种很自由的感觉。而吃的这道料理，你至少会想起来你曾经在那里生活过。有些东西虽然带不回来，但是你可以找到很接近的。我现在也在记录这种在不同地方生活的感觉。有些东西会变，但是我相信更多的是会留下来的东西。这是池小草的流动生活实验，我们下一支影片见喽。